姐妹会。今天呢，我们现场的新住民朋友们，还有外国艺人朋友们，来到台湾都很久的时间了。对，而且呢，他们都已经算是半个台湾人了。是台湾人，因为他们还拿到身份证，对，而且是名副其实的台湾人。对呀，而且都没有口音哦。哎，对呀。不管他们讲什么都有口音，南北部也会有口音，对不起，对不起，听到很高兴，我也有口音，不懂事的人也有口音啊，新北口音，对啊，你不要引起他们的那个误解，我们要画蛇添足呢，就想聊聊天而已嘛，对。我觉得其实在台湾的这段时间台湾也改变了非常多，但有些东西呢也改变了他们哦，是他们有时候反而回国就会觉得哎，怎么会这样，我好看不习惯，是可能有点角色错乱的感觉，对对对对对，我是谁，我在哪里，对不对？所以今天好好聊，今天好好聊聊咯，欢迎大家。好，所以一开始先问一下大家，就来台湾这么久，你觉得台湾最大的改变是什么呢？Jenny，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其实一直应该有发现吧，就是垃圾桶本来就没有多少少的，台北是比较容易找，新北是真的不好找。那所以我会看到有一些人的家里的垃圾会塞满那个路上的垃圾桶，对，会看到就是摆明就是厨余啊，都直接塞进去。所以呢，这几年我发现改变最多的就是巷子口的那个电灯柱，或者是门口会有越来越多神明，会越来越忙。怎么说呢？因为我们所住在中和板桥那一边，会有很多这种看板，好大哥哦，乱丢垃圾，神明在看。对对对对，你就看到这个神明看着你的时候，你就有一种心虚的感觉。好，那这个可能比较遇得多就是土地公嘛，那还有财神爷的啦。财神爷也会看到你丢垃圾，那你就没有钱了，因为会惩罚你。真的看到这个会不敢丢哎。对，然后还有不同的衍生出来，开始有妈祖了，妈祖就来了，都有。妈祖就说正在看哦，不要乱丢垃圾，不然会罚你钱哦，这样子。然后听说最厉害的神明是谁呢？是谁？是关公。对，我没看过关公的哎，对，所以我都有在收集这种照。对，你有在收集，好多哦。关公从土地公、马祖，然后慢慢收集到关公那边去。听说啦，就是关公出来之后，乱丢垃圾的那个垃圾率降低了30%那么多，所以大家都很怕关帝爷，因为关帝爷上面有一把刀，看到你乱丢垃圾就劈砍下去。对，所以这个也发现。这几年在台湾越来越多这种看板哦，神明越来越忙了。以前也会有那个柱子上面有写“天国近了”，如果你乱丢垃圾，就会越来越近。这种有用，比警察还有用，因为你会想到，你看到这会怕哎，不知道为什么。我们是恐吓式管理啊。好，喊你，我是觉得我第一次来台湾的是16年前，是旅游。那时候我对台湾的印象是台湾是很便宜。很好逛哇，买的东西吃的那些都是很便宜，真的10块20块就可以吃好多。铜板价，比如说我来的时候，我记得有印象是手摇杯饮料，大概20-30块也会有。然后鸡排也大概50块也会有。我小时候才35，我吃过35-40的。哇，但我现在发现台湾的物价涨得太高，真的太很快。但是呢，如果是相等，就是薪水也一起高的话，我觉得哦，能忍就是忍耐。但薪水是还在很慢，但是物价是这样子高，现在25块你根本买不到手摇饮，现在大概都要70-80，是还有贵的，还有100出也会看到。哇，我前阵去南部出外景啊，我真的不知道可不可以讲。我拍一张照片，我好想 po， 可是我不敢 po。他那个便当哦，他是便当的哦，他就是他有茭白笋，然后呢，他的格子就这么小而已，那个格子就这么小，然后呢，中间又一个格子是那个青椒，然后又一个是茄子，然后呢，一个白饭呢，白到没有乳汁的白饭，纯白的白饭， okay, okay. 然后呢，再一只鸡腿。你知道那个便当多少钱吗？110块。那个便当105块，合理啊。可是，接受吧，肉汁都没，就是。你多久没有自己买便当？你都是我们下班顺便带回家的。然后这样我还看到
那个鸡排已经变80几块。对啊，对啊，我把那茄子吃完，我想把那汤汁倒到白饭里面去，倒不出来。已经这个价钱很久，物价真的很高，物价太高，真的。我也有同感，就跟哈尼一样，刚来的时候，不要说台湾很便宜，应该说台湾东西都没有那么贵。对，以前便当一个50块，现在100块买到，还不如之前50块的料还比较少一点点。对，吃的很辛苦。不过有一个我觉得贵的夸张，涨太多了。什么？什么东西？房价。对，因为我结婚有小孩，最近在考虑要买房子，后来看了台北的房子，看了很久，看完之后告诉我自己，真的只能看而已。太贵了，连新北都很贵。你好幽默。不是，真的，我一直以来的迷思就是新加坡的房子一定比台湾贵，因为以前从小香港啊，还有新加坡，这是全亚洲最贵的。所以我问都没问，我就觉得说我们那边最贵，台湾的我一定买得起。后来看一看才发现，哎，为什么算一算我买不起？我问一下我现在表兄弟已经买了房子，我问一发现，哎，我回新加坡我反而买得起。请问现在在新加坡，如果买一个坪数30几坪的，要看地区。像我表哥买10年前买的，譬如说他在淡水好了，淡水好像大概30几坪有，大概是新加坡的600万台币，60平，淡水对，对，所以我才觉得惊讶，真的很便宜。我也最近看房子，已经从台北看到新北，看到5坪。哎，我也是，我最近也一直在看，我就觉得我在台湾已经这么久，可以买一个房子了。那我现在存的钱，我刚好在新一区可以卖一个车位，就这样。这个伤心事情就不要再聊了。真的，所以有感啊。哇，好 ，Christina， 有没有比较好一点的改变？我也在台湾很久，40年。哇！然后我来的时候，我发现，因为大家知道我有过敏，对麸质过敏，所以我没办法吃面包跟小麦的东西。所以我来台湾的时候，这个超级麻烦，因为我每次去餐厅，然后我跟他们说，我不能吃小麦的东西，然后他们说他们不知道是什么，他们问我饭可以吗？还是饭 OK， 可是小麦不行，像面粉就不行。我发现最近的现在的餐厅越来越贴心，真的。因为如果现在我去餐厅，他们都知道，比如说你看一下这个 menu 的话，这里说里面东西里面吃饭有小麦，还是有牛奶，还是有什么东西，这个都有写，所以我觉得非常方便。然后我去餐厅，他们给我看 ，OK， 这个有牛奶，还是这个有小麦，我觉得真的很贴心。我是吃素的人也是啊，现在几乎每个餐厅都有啊，他们就画一个椰子啊，什么东西，你都知道你可以吃什么。没错，而且越来越多也会列出他的那个。大卡什么营养成分，就是大健康餐啊。然后我记得以前便当店就只有炸排骨、炸鸡腿、炸鸡丁，现在很多健康便当，我觉得很棒。但是健康便当都太贵了，真的？难道要健康？我要那么贵吗？真的？我们不要那么健康，加点油 OK 的啦，烫烫就好了嘛，烫一烫。好，我觉得台湾人越爱越吃东西，越来越吃。因为我刚来的时候，我觉得台湾人一整天想吃东西，感觉就是从早上到晚上就一直想。比如说早上就去千叶城吃早餐，中午在公司可能会想说，哦，我们等一下跟讨论出，我们等一下吃什么便当什么。下午会跟同学是跟学生说，要不要喝饮料？对，好。然后呀，快下班的时候，可能打电话给家人说：“哎，我是不是等一下呀，在路边的卖晚餐呢，去卖一个便当什么？”我说：“好。”晚上回家还是跟家人说：“哎，你要不要肚子饿？好，我们去逛夜市什么？”是宵夜一整天。然后我觉得现在呢，我就一样，更夸张。像我现在疫情是不是很严重？我发现有很多人在开始要隔离，然后他们不担心是隔离会什么生病会咳嗽什么，没有，他们在担心，外送可以到我家吗？你知道，还是如果那个外送拒绝我怎么办？还是什么？如果楼下的门没办法打开，我是不是钥匙要怎么给他？是丢什么？对，我们都会用绳子吊下去，然后画一个篮子下去。对，完全不会想到隔离会什么，会不会咳嗽，会不会不舒服？没有，就是吃。有没有强壮的身体才能对抗病毒？对，没错。而且我觉得台湾有个东西改变了，就是我们早餐店越开越晚。对，
以前大概10点就没了，对，到家里，对，那个卖插灯现在都开到晚上都有了，对不对？哦，好棒，早餐已经不是只有早餐可以吃。但我觉得想你也知道，因为台湾的问候语就是你吃饱了吗？吃饱了没？所以吃的对台湾人真的是很重要的。对，而且因为真的你诱惑越来越多了，嗯，但是我觉得台湾人有一个变化，就是台湾人越来越爱排队，对，各种排队，哎，快筛嘛，对不对？快筛，我真的有去排，我平常是不排队，然后为了工作去排了，然后都是阿伯，对，而且他们都拿椅子坐在那，对，都很专业哦，而且不止这个，现在有很多有职业是专门帮忙排队，代排的。那我前几天去排快筛的时候，后面就两个阿伯朋友在聊天，然后就一个人说，哇，人看起来好多，什么时候可以排到我？另外就说，没关系啦，我们这么闲，我们就排嘛，加减排嘛。我说哇塞，而且我以前遇过那种，我正在排队，然后有阿伯来，然后说在排队啊，那就跟着排，然后一直看，看，然后就说啊，弟弟啊，啊，你在排什么？厕所哦，排厕所，他也不问，他以为要买东西，然后明明前面在排厕所，他硬要跟着排，都很奇怪，啊。其实我觉得，就是你的住的地方改变这么多，所以一定会改变。所以台湾有没有改变了什么，对你的影响真的非常大，你超级有感觉的。波兰安娜，我是觉得有些政策，针对外国人的一些政策改变了，我觉得很棒。像是之前那个永住居留证，嗯，要拿到的话，要在台湾住满5年。但是它有一些附加条件，就比方说，以我的例子来讲，我前面在台湾念书4年，它是不算在里面的。念书不算，对，念书不算，对。所以那个4年过后，我是结婚那个时候才开始计算。哦。那后面就是因为可能忙着顾小孩或是什么的，我也不管那么多嘛，反正有一个居留证，我就后来想说，好，在台湾住了那么多年，想要申请一个永久居留，我想说，好，我年资这么资深嘛，对，我想说应该可以吧。结果我去了发现说也不行哦，原因在于之前，好，就是有一次我回波兰的时候，原本预定机票是90天回来，但是那天要回来很不幸遇到台风，所以我就玩回来了1天。那当时的政策是说，就那个离开台湾一次不能超过90天，从那个时候回来就重新开始算5年。哇塞！所以91天如果算的话，就要再又重新计算，一天要换5年，太难了吧？对，所以我前面这么资深都不算，但是好像前2年那个政策改了，他就说就不用重新计算，他就把那个年资就全部加起来，就他只有一个条件是要回去自己的国家那个良民证拿回来就可以了，所以我就很幸运的今年终于拿到我的永久居留，在台湾住了。我还要再等到明年才可以，所以政策也有一直随着与时俱进，对，然后让大家都方便。现在好像还有一个 Golden Card 金卡，就是给艺人用，因为之前都没有。就业金卡，他是艺人啊，他是艺人用，比较专业的，比较专业的，对对对，跟所以我觉得也很表演没有关系，对，所以但你也是永久居留证，我现在是永久居留证，我也是第十七年，第16年才拿到了，因为因为我刚来的时候根本没有，就是5年也没有，7年也没有，就是完全没有这个，就是基本上是没有居留证这件事情。所以后来他改成7年，要7年。那可是那时候条件很夸张，就是我有一些朋友那个时候申请，然后他们就是因为你要从你自己国家拿到一些证件，可是他们台湾的政府会有极限，反正就是很快，所以我看到很多朋友就是哭着说我没有过，可是现在几乎每一个人申请，就是其实我自己申请的时候，我的永久居留证是最轻松的一天，我就5分钟就办好了。对，但我们在台湾拿到了永久居留证，还是不能1年内不能离开超过186天。什么？他们会取消？不是 forever， 对，它是189啊。而且我们报的税也是，如果我超过186天在台湾，如果在国外的话，那我就要交20%的，对，就关不管你是永久或者一般的居留证，所以永久居留证其实没有很不是永久的，对，它不是永久的，对，我们没有，所以对我来说，我也没有什么投票权啊，我也没有，我有很多就是台湾人会有的权利，我是没有。那当然我没有台湾国籍，我可以合理了解，可是我会觉得
你所谓的永久到底是什么意思、嗯、然后另外一个问题，这个是不管你是永久或者是居留证、嗯、都会出现的问题。台湾是一个英文字母跟九个数字嘛，然后外国人我们是两个英文字母八个数字、哦、可是因为很多尤其是电脑上的系统无法接受我们这个身份证，对，所以政府说好我们帮你们改，然后去年还是前年改了，就是外国人的身我们的居留证跟台湾人一样，一个英文字母九个数字，太好了、哦、但是不行，因为他们台湾人的第一个数字是一或二，男生或女生，但外国人是八跟九、啊，电脑系统又过不了了，所以系统还是过不了，然后所以没有解决根本的问题，而且还造成更多问题，因为我们被逼必须得换我们的身份证字号、嗯，我们的居留证字号，所以我们所有的银行。我们所有的驾照、哦，我们全改，所有都要这么不能信、啊、要改，要改、嗯，而且银行很多都是要让你重新开户，对，真的，对，不能只换号码，就不能换号码，你就是要重，就你就你等于新的一个人进来，保管商还不给你开了，对，为什么这样子的？所以现在还是八跟九吗？对，还是八跟九，他们也不打算要换啊，因为他们光是换这个。九数的那个侦测已经闹了大概七八年了。我想问一下，他会不会通知你去改成这个八跟九？因为我还没换。我觉得永久居留证。你这样讲，我不想换。哎、欸，他会通知？真的，我也还没换。但永久居留证，因为我们没事不需要改，但是因为你的护照。你的护照号码，你自己国家的护照号码、啊，你就是要去改你的。然后改了之后，他就叫你。护照是每十年嘛，所以我们还是至少在这十年内我们要去换、哦。那是美国，新加坡五年。哦、那你更糟糕了。对，我也是常常碰到这个问题。最严重的问题是那时候不是要每个人要下载那个那叫拿口罩实名健保署健保对的健保署就没有办法认证，都不行，我不能够拿口罩，因为登录不到你这个人，我不能买，对，我不能买。对，然后我想了很久，经纪人也没有办法，他就只能用读卡机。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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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只要什么像是三倍券五倍券什么东西，只要要在网上申报，我就直接跟我老婆说啊，算了，不用浪费时间，直接到希望有关单位有看到，因为我也这样子，我有新的桌游粉那个 ARC， 我换我的 number， 然后我去很多很多的地方，然后后来我发现我的护照我的 passport 也 expired。然后回去下一次每个地方，嗯、真的要去跑很多流程，对对对，因为要改的东西真的太多了。Okay， 可是我真的觉得居留证很方便啊，就我觉得居留证最穿的事情，你来飞机场，然后你就在那边，因为你是外国人，就是我很明显的一个外国人，然后大家都下飞机啊，然后就乖乖在那边排队啊，然后我就没有跟他们排队。我去那边，因为你不是可以快速通关，我那时候都讲康子，我觉得你最聪明的嘛，你一定要跟我们排队，然后我这样刷进去，好快哦！对对，我一定很刷，这个是好的，方便，真的，没错，有好好吧，有好的吧。小慧呢？对，我也要讲到好的。我觉得政策有一些真的对我们外配还比较好的，就像我很多朋友啊，或很多家人就问我说。泰国的家人就问我说：“你为什么要放弃泰国国籍，拿台湾身份证？”我说：“因为真的那时候我刚来的时候，台湾的法律对一些政策对我们外配真的是不是很好。就像比如说那时候就说那个退休金啊、劳退啊，我们用居留证的外配就享受不到台湾国民的一样的
的那些都没有。可是你们在台湾工作有多久？对，因为我们已经嫁到台湾了，所以当时我台湾的家人就说，那你就已经嫁来台湾生活了，你也没有要回去，那你就放弃好了，那你就可以享受到台湾人民的一样啊。我就说想了一想，我就好吧，那我就放弃了。放弃过后就拿到台湾身份证，过后不久台湾的法律就改了。就是说就是外配也可以，只要拿居留证也可以享受到这些劳退啊、退休金啊，还很多的福利都跟台湾的一样。所以我就觉得啊，我还蛮有一点后悔的，因为台湾有很多外配嘛，很多，所以现在的福利就慢慢的改善很多。但是希望政府可以再快一点，希望他们可以改，就是赶快改这个想要拿到台湾国民就是要放弃自己的国籍，把这一集硬塞到他们的政府的那里。是外交部嘛？对，是外交部嘛？对。好，每个部也是移民局啊，也是移民局。好，我讲轻松一点好了，坐公车。坐公车。我们去年那个坐公车双北是上下都可以刷卡，就不用再像以前那样子。要留意那个单，到底是上车刷卡，对，那个以前很麻烦，还是下车刷卡呢？也不需要再担心给那个公车司机说黑色衣服的小姐掉下来，好尴尬，我觉得就是怕人家误会。而且我真的不会分一段跟两段，对，重点是这个，很怕给人家误会，你连15块你也不想付，是不是？所以他现在就是慢慢就是上车下车都要刷一次呢，我觉得这个很。很棒，不会尴尬，而且可以防止那个人塞人，下车不要挡路的那个情况。然后另外我觉得一个很棒的就是它有可以转成那个公车或是 U bike 都有转成优惠嘛。再来是我发现我坐的那台公车的班次比较密，为什么呢？因为你有这个统计，就是刷卡 B 下卡 B， 你可以统计你的班次人多不多，因为你没有人坐的公车你很多，那你浪费啊。可是如果很需求的公车你就才那几班，那我们不就是要打电话客诉说我没办法坐，因为我好几次我都打电话去客诉说我又坐不到了，教育他们这样子。你是民间教育部长吗？所以呢，我发现我经常坐那台公车叫307，它每次都是两台这样来的。307客量超大的，因为我就打个电话，我不想。原来是你，原来是你打电话去，同时间有两部车。原来是你改变了制度，而且每一个站台现在都会显示什么时候到，还有多久，超棒。还有它有他们专门的 APP， 也很棒。对，如果说下雨的话，就不用太早去那边等，对不对？到时候也可以看，对，或者晒太阳。对，而且是前后门，重点是它准时，它真的是那个时间是对的。有时候 Google 不对哦，那个是对。3分钟就到，对，而且前后门都有开，也很棒。因为以前就是只能塞在前面。对，我记得以前好像一台车一个机一个机，对，现在是一台车有两个机器都可以。对，可是以前我刚来谈的时候，有一些他们已付钱之后会给你一个卡，他卡，我第一次以为是广告放我爸爸，然后我就要下车的时候，他一直讲跟我讲话，对，然后听不懂，然后他说，哇，那卡好久啊，对对呀，你好久哎，这样我就说，我给我老公看，我说这个是什么？他说这个是公车的牌子，为什么你拿？我说我不知道，我以为是广告什么。哦，我以为是收集很多，对，这改很多哎，因为那个有长条的嘛，对，也有圆的，有很多是。好多的家长，因为我都会忘记啊，然后就算以前的，我都觉得我就像你一样，我记不住分段那个，所以我有时候干脆就全都丢，但是我就不能把那个卡带回家。所以去年我很久没搭公车，上去发现可以前后都可以下车，上下都刷，我觉得好方便啊。我想说，其实307也在我家那边有常搭，对，一段二段我来解释一下哦。刚开始我觉得根本就对外国人不友善，我根本不知道那张牌是干嘛。后来我才知道，通常一段。二段的分段都会在新北到台北市台北车站那边的时候，可能过个桥就 A 到 B 才会要两段收费。但刚好如果你很衰的话，你是在新北台北的最后一站上车，那你要到新北第一站，你这样要给两段，不是很冤枉吗？所以才会有那张那个卡
分段跟你说，你在充缓区做的时候，你不用再付多一次钱哦。而且我觉得那个上下那个 B 卡跟新加坡一样，有一种熟悉感。而且你说统计也很好，但有一个我觉得比较不好的是，有时候我会想说，哎，做到从 A 段做到 B 段，司机没有发现我的那个快感。哦，有时他忘了，就哎，我忘了不 B， 有点赚到了，就有点赚到。不过我觉得这样子比较，什么那么幼稚？就是司机不用再我觉得有时候他会分神，会去留意这个人上车，他到底下车的时候该不该付？对，因为他开车要注意这件事情，我觉得很麻烦。而且我有看过冤枉错人的，他真的有付钱，然后说你没付，硬要在吵了很久，浪费我们的时候，我坐在那边我等你开车快点，麻烦好不好之类的。上一代的司机还会听零钱声有多少钱，哎，少两块哦。现在就没有这个问题，因为你上车的时候他会说上车刷卡，你下车他会讲，也是下车刷卡他会讲话，而且悠游卡的功能越来越多，对，除了上公车，其实像小黄啦也可以用，然后 U Buy 一大堆，便利商店，对，甚至去机场，你如果忘了带零钱，你想喝饮料怎么办？逼一逼就好，你去麦当劳，哦，我没带钱没关系，我悠游卡，超方便。像我现在跑步的时候啊，合体上面那边的贩卖机用悠游卡就可以买了，都不用再带零钱了，超方便。而且之前如果还可以出国的时候，去日本一些电器行拿悠游卡还可以打折，真的超棒的，所以真的很好用。而且我觉得就是悠游卡还有一个很好的好处，就是你有时候里面钱差一点点，哦，差两块，对，或者差一点，但没关系，就是你还是可以逼出去，他不会把你卡住，下次要付钱就好了，对，我觉得这个很人性的，我行，因为有时候就是差一点点，我不是不付，但是只有一趟而已，而下次不差，这个人偷钱了怎么的？我们该很是好大声，好恐怖，好，你。我是觉得最近发现不错的是 U Bike 这个文化，刚刚就提到的，因为我觉得第一个好是韩国其实有这种共用的那种那个脚踏车，但韩国人可能不会珍惜这种共用的东西，所以比较容易坏，因为他们觉得啊反正不是我的东西。但台湾的话，大家都用的很保管的很好，除非就是篮子丢垃圾而已，其他都不会坏。对，真是忘记丢。但其实我觉得台湾这几年不是这几年，就是这几个月刚好真的很普遍，所以其实以前的话大家都坐计程车或是坐巴士坐捷运，现在的话其实我发现很多年轻人很多人都是直接坐 U Bike。U Bike。台湾人这么不爱运动，不爱走路，但现在是都骑 U Bike， 然后都很超爱运动啊！你开玩笑吗？没有，真的跟韩国比较的话，台湾人真的不爱运动。对，但后来发现，因为 U Bike 这么发达之后，大家都觉得，哎，我们约出来骑 U Bike 去哪里？对，所以我觉得，哎，这个真的很棒。而且台湾最近也有共享机车，我觉得。这个超方便的，我超爱用它。我就是觉得，因为有时候你出来骑 U Bike， 我也喜欢骑 U Bike， 可是有时候太慢了。对，我只是急着要到我目的地，所以我就觉得，可是有时候计程车也太贵了，不想要花那个钱，所以我就打开我的手机，看这附近有没有什么机车。那我常常来露营也是骑共享车，我机车我觉得超方便的，又很便宜啊，而且很便宜，对，而且车状况都很好。对，它也有另外一个小小的缺点，就是你不能骑太快。所以你它好像就会限制你在52、53，所以有时候你在骑比较大的路的时候，大家都骑得很快，然后你就在那边，很可爱。大家好，就假装是在找东西，这样就没有，我就一直在想说，反正他们都看得到我是有牌子的，我是骑车的。这个问题可以解决，你要选对车子。你如果选。像 GoShare，那个 Iron 没有办法，52最多了。对，那我常常以前去拍戏，每次睡过头，我赶时间，我跑骑车最快了。小黄又太贵，对，我就骑车最快，然后就想说我迟到，但是我得找是那个第二代跟第三代的，可以到第二代可以，你如果运气好。最低也到70，最高78，最低的最高是78公里。但是如果有时候会超速，我记得有一次骑到淡水了，90，可以到91。哇，可以到91，最快。你真的有测试哎？我真的有多少？我真的骑到，但是骑到淡水唯一的那个败笔就是，我骑到那边才发现新北淡水没有得还车。真的假的？我骑到那边完蛋了。
给他，他说你没办法，不行，你去对啊。他有一种很特殊，只有给给新北停车，但那个地太少那个站了，对。哦，好精简哦，也是很多少，学到好多，好棒好棒。好，缇娜，我也很喜欢 U bike， 因为我觉得很方便，台湾有很多，然后你可以用你的悠游卡。可是特别是我很喜欢那个。河旁边的哦，河堤，河堤，对，很漂亮。在台湾可以去很多的地方，这是碧潭的。可是下次你可以去淡水加脚踏车，因为真的很漂亮，可以去天母、关渡、淡水，非常漂亮。是，对，整条河堤都是。因为上次我们一起去 U bike， 我觉得非常好吧，然后风景非常漂亮。因为以前我住在荷兰。然后荷兰的脚踏车太多，然后现在我有一点感觉，台湾也很像，有很多的脚踏车。而且以前还没有 U bike 的时候，我也是有从士林骑到淡水，我刚好屁股真的要裂开了，因为像我们不是专业骑车的人，没有穿车裤，真的屁股要炸裂。但是 U bike 的那个椅子真的很舒服，很软，很大，所以你要骑多远都 OK， 像小沙发一样，对，很舒服。除了脚踏车道，最近呢，这一两哎不不止两三年不真。增添了那人行道绿色的那个，我觉得这个政策很棒，因为我知道，之前我爸妈来的时候，尤其是我爸，他跟我一样很爱碎碎念的说，哎，走进来一点危险，因为没有人行道啊，怎么走进来？尤其是那种吃饭的，像三十巷那种，都是人很多。如果你要有些人停在那边买东西，你为了要过他们，你可能走到马路中央了，对，才能过去，对，很危险。所以我觉得，有点自从增加了这个之后，我觉得对路人比较有保障。怎么说？像以前没有人行道啊，如果我走到偏路中间，我被车撞到，那是不是我的问题？对，那是马路嘛，对不对？所以车它是没错的，是我错。对，但现在有人行道，我走在人行道，如果你还来猫到我的话，那就是你的问题，就是你错，而且可以减少很多，就是有些很多车喜欢很自私，他要临停买东西，就挡在那边，停在那，他如果现在敢停在那，他就完蛋。对，所以我觉得他们现在因为来台湾这么久，已经变成半个或是整个都是台湾人了，所以我们什么事情是你已经被台湾影响了，回国哎反而不习惯，不适应。每次回波兰都是说台湾实在是太方便了。举个例子，比方说停车，是我是觉得说台湾真的是非常非常方便，因为你有一个停车格嘛，你把车子停进去，你就什么其他事情都不用再管了，你车子放在那边就可以走人了，回来把车子开走，前面就有一个阿姨会把那个停车单放在上去，你再找空去便利商店交费就好了，也没有也不是限制说马上或是一个小时内或两个小时内，就你觉得说哇真的很棒。那如果是在波兰的话，你就好不容易找到一个停车格，那你停进去，马上在你下车之前，也要马上叫一个缴费机。好，你秒到了，然后可能是蛮远的地方，就赶快要冲过去。你就要预算一下，好，我现在要在这里办事情，我会花到多久时间？对，假定说好两个小时，那我要预透两个小时的钱，就比方说一个小时30块嘛，那就要透60块啊，那个停车单放到车子。那个车窗那边，然后去办事情。那假定说我今天要排队买什么办事情，比方说我要排队，那排还没有排到我，可是时间差不多超过时间了，时间还没有超过，我就自己知道时间快要超过了，然后就看你有什么办法，是不是事情就不办了，还是我可以请人家帮我代拍一下下，我要回去找我的原来的那个停车叫飞机，然后再继续投币，再加钱，对，再加钱回去啊，就所以多投他是不会退你钱的，不会，多投不会回你钱。而且如果你真的是不小心就那个忘记时间超过了，哦，那个就真的是不值得，可能原本你30块一个小时30块，变成是1-2千块，哇，所以是很值得回来。所以你一超过就会罚钱，而且他马上就会发现，就不知道莫名其妙人马上就出来开单。哇！而且我觉得台湾那个停车单现在变成防水的，对，超棒，而且撕不破的，真的超棒。因为常带包包都会烂掉，对啊，对啊，便利商店都可以缴了。重点现在不用去便利商店下载，也可以缴，很方便。所以在波兰车子停了，我不能悠闲在路上，比如说吃个东西啊，要干嘛都不行。可以啊，就你自己要注意时间，然后要注意时间，要一直看那个时间。哦，好烦啊！哇哇，那你们的人生都不能有意外。台湾真的很方便。OK， 金伦，我觉得台湾太方便，尤其是 Seven 把我宠坏。哦，回去之后发现，哎，
非常的不方便。比如说我回去我想复印。Seven 没有，我要去找一个复印机店。影印店，影印店对，专门才可以复印东西。哇塞！对，而且我觉得超像缴费，缴费像 Seven 随时随地，我能拿，可能凌晨回家信箱打开，哦，缴费就马上去 Seven 就缴。对。新加坡现在不行，你 Seven 也没得缴费，你要去特别的缴费机器。对，而且那机器我还要在上网再去找到底哪里有。提款也一样，那些 Seven 里面没了提款，要去找提款机超级不方便。所以你们 Seven 只有卖吃，就卖架上的东西，其他的服务就比较没有。就其实后来后续都有，但是是有个代价，譬如说悠游卡我要加值，以前新加坡 Seven 是不能够加值悠游卡，没有这，你要去公车总站或者是地铁捷运站才可以加值。公车总站应该都是很偏僻的地方吧？对对，就住很远就很糟糕。对，那所以现在有这个服务，但是要多收你五毛钱。大概20台币，10块吧，十块。我觉得，哎，那个在台湾不用钱嘛，你回去要付那钱，觉得不值得。我宁愿多走一点路到公车总站去加值，我都不要在 Seven 加值，真的之类的。然后还有另外一个就是宵夜，因为我们有时候对新加坡有时候我住住宅区里面，我们住宅区有一个叫譬如说有大排档，但是如果要吃宵夜的话，24小时店可能除非那一间是特别24小时都有，要不然可能有只有一摊它是有卖24小时，但往往那一摊都很难吃。因为真正的老师傅白天上班嘛，然后后面可能是徒弟还是来是在装束的，他煮的就很难吃，就不想出去吃。如果你真的想吃24小时，可能你要去找一找，可能很远，你要有自己的交通工具才可以，而且也 Uber 什么都没有。那个小黄很贵，所以不建议你在家里，你去 Seven 买个泡面算了。真的，天哪！台湾功能真的好多。我们常外景都知道啊，像以前出去的时候，晚上7点，明明我们后面还有行程，7点导游就说你们东西等一下先买一买，等一下回饭店没了。没错，那是一般的。然后我记得瑞士5点就关门。南美洲3点就关门了，下午3点，好早，买不到东西，刚起床就关门了。还有去泰国要买酒，赶快在中午买一买。对，真的晚上就被练起来，会锁起来，真的好方便。Jenny，这几年在台湾那么久，我觉得我的环保意识加强了，强到我回去香港的时候还用那个清洁巾去洗垃圾，因为我们吃完那个便当盒不是都会要稍微洗一下，然后再丢去回收吗？所以我每次回去的时候都会给家人说，你为什么要洗那个宝丽龙的便当盒，就是这个慢慢习惯就是从台湾这样培养过来。虽然呢，香港也有那个口号说什么蓝废纸黄铝罐咖啡胶瓶塑胶瓶，就你看我还要看，因为我背不起来，因为我根本就没有在分类的。对，口号有口号，可是我们其实垃圾也是全部丢在一起，就没有台湾的那么确实说厨余，然后一般垃圾，然后可以回收。对，可是现在在台湾就有这个习惯，然后还会带那个吸管，铝的那一种环保吸管，还有饮料也会。就是在包包里面放那个不是那个背带布的那个嘛，对，那个也是变成是生活的一个部分，对，就是培养出来。只要在别人身边拿吸管，你都觉得很不好意思，对，可以吗？对，真的，对。而且他吸管以前放一大把，现在越来越少。对，连纸的那个吸管都不想用了，因为你含的久了，它会霉烂烂的，而且放太久，它会整个烂掉，对，很恶心，真的很好，这样很棒。我是觉得现在台湾的话都用那个载具，对，但以前的话就是发票，我们买单完之后都发票给我们。那台湾的话发票是可以中奖，所以就台湾我每一次买完东西之后就等发票，但韩国是没有这个东西，所以其实你买完之后不需要等那边。但我就是之前回去韩国之后买完东西在那边等，忘记了，因为我就他少了给我一个东西，那个店员就都习惯了，我忘记干嘛还没走，他说怎么了，然后我说哦，这里不是台湾，我忘记了，等他发票。对，然后台湾跟韩国有另外一个不一样的是，韩国人刷卡之后我们签名是对，你们都乱签，乱签，真的，我们是可以的，对，但台湾是不可以，所以其实我刚来台湾的时候买这张的时候，第一家，第二家，
第三家都可以，没问题的。结果我被投诉了，因为是好像有这个人是偷来的别人的，对。所以呢，现在台湾的话都。后面一定要有你的签名，对签名，然后一定要写那个我签什么都一定要写一模一样，所以我回韩国之后，我刷卡签名的时候，后面的大家说你在做什么，就赶快点，你还在做，你是明星吗？对，明星对，是的，就不一样，签唱会啊，对，那就不一样。而且最近去那个便利商店领包裹，他都会说。帮我签名，我想说你认识我啊？哦，不是，是你帮我要签名，有点误会。而且我觉得到韩国便利商店也会站在门口，一直要等门开。对，因为你们都是要用手推，对，还是要用手推，站在门口。对，就是推的。那个有，或是会去美国的时候，他的就是新手的时候一定要开这样子，所以我一直在那边等啊，因为在台湾已经感应了，我就在那边感应，感应旁边的人就在那。我连肥皂都感应。Hey girl，what's wrong girl？ 我就在那边睡在。真的是被宠坏了，对，吓坏。因为我在泰国的时候，我喝水，我们泰国人一定是喝冰水，温水是不可能的，一定是冰水加冰块那样子。饮料那个冰块都超多，对，满满的一杯，满满的水倒进去喝一口。啊，这样子很爽，那种感觉，你知道吗？可是来在台湾这么多年，反而我回去的时候，跟你讲说，我真的没办法喝，真的没办法，就是我跟我朋友去吃饭，就路边摊那样子，我就说啊，我要瓶要一瓶水这样子，他就拿了冰就拿了杯子，就直接帮我开好，就直接倒进去。我说我要一瓶水。我不要冰块这样子，他又有点不高兴，就回去了。回去好了，就拿了一瓶冰的水来给我，说：“小姐，我要一瓶水，我不要冰的水。”他就把瓶子砸在我前面，生气了，没有卖，要去外面买。哦，他就这样子，生气了，要不要去台湾？对对。不止他生气，我朋友也转过来，你很假 ，OK， 你很假，你不能喝吗？我说没办法，不是因为台湾已经喝温水喝习惯，你的身体已经培养成台湾人的体质，对，而且牙齿也是，对对对，敏感性牙齿，你知道吗？以前没有，现在被酸了，一喊进去哦，整个牙齿都是没办法。可是我温水的话，可以一瓶直接喝完。就在台湾，你买果子，你就可以说我不要冰块，但是我好懂啊，大家都了解。但是在国外的时候。不加冰块吗？你这么喝啊？对，因为我之前问日本人，我说你们都没有敏感性牙齿吗？他说那个是什么？他说啊，怎么会？太神奇，台湾就是我们太冰不行了，头也会痛了。对对对对对对，太习惯，所以我觉得台湾有很多的习惯，让他们变成台湾人。对，然后谢谢你们这么喜欢台湾，希望台湾政府也可以听到他们的心声。是是是，有很多的政策呢，可以赶快改变一下哦。没错，今天谢谢分享，谢谢。谢谢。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帮我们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分享出去哦，谢谢。